这回我们在那边的做完手术，找了4-5个看护，我们去看着他。但到最后呢，两只边上真的是看着他，从头到尾全是老金一个人在忙活，谁都插不上手，包括我。我一边看着老金这么忙前忙后的，我就一边在想，这么一个男人，肩上有这么重的担子，在外头杀伐决断，怎么就能在家里面放下所有的架子呢？ 一门心思的照顾我们，我想了半天，大概只有一个理由，那就是老金需要他。换句话说，可能是我妈的存在，才成就了老金的今天。我可能永远也变不成像你妈妈那样的女人。 你又想多了，我不是让你给我做小妈来，我说这些只是想给你预先道个歉，因为可能从明天开始，我真的就没有那么多时间陪你做早饭，给你做晚饭，天天缠着你。有时候，老金肩上的担子，我应该拿过来分担一下。毕竟一个男人。 要是连家人都照顾不好，有什么脸说自己可以把事业做好呢？哎，孩子怎么突然就长大了呢？说吧，兄弟，我能为你做什么？有，给我把菜摘了。好的，给你做春卷。嗯。 我刚才吃了5个春卷，就500大卡了，还有那么多排骨、虾、鱼，啊，这么散步一个小时根本消耗不掉啊！好解决呀，那就散3个小时。金先生，我这么吃下去会变成一个大胖子的。没事。 我郑重向你保证，无论你吃成什么样，我都喜欢。嗯，你为什么喜欢我？我自己都不喜欢我自己，真的。都这么长时间了，你现在问我这个问题合适吗？合适呀。不想说。说一下。不想说。说。 说一下，行，那让我想一想吧。大概呢，是因为你每周五的晚上都会到那个酒吧。 点一杯 Margarita， 一个人在吧台坐下，慢慢的喝完，再坐5分钟，9点钟准时离开。我一开始只是好奇，怎么会有一个人去酒吧喝酒就像上班打卡一样，不早1分钟也不晚1分钟？他到底是谁？ 他又有什么样的故事？原来你还是个偷窥狂啊！是一个很有恒心的偷窥狂。我本来只想在那儿待2个月，但是因为你一桌曲子，我生生的扛了半年。从一开始好奇，到慢慢期待。 到最后停不下来去想念，我不知道我在等什么，也不知道还要等多久。我只知道那段时间是我这一辈子最美好的，也从来没有过的心动。 现在我终于等到了。
是我。